三面落地铝门窗直接被狂风卷走，小犬台风周三晚上通过兰屿海域，强大阵风肆虐全岛。有居民吓到拿了20瓶矿泉水装箱挡住铁门，却仍差点撑不住。都是铁皮。咻咻的风声让人提心吊胆了一整夜，只是整夜风声就像炸裂一样夹带雨弹，还有居民的屋子直接开天窗。但是我的家已经积水喽，哇，像灾后一样，天窗整个损毁了。玻璃碎片散落满地，居民满身无奈，直呼住在兰屿18年来没有看过如此夸张的强风。其实，在4号晚上9点53分，兰屿气象站测得瞬间最大阵风每秒95.2公尺，超过17级以上的强阵风，不仅一举刷新纪录，还摧毁气象站的风速计。昨天晚上经过兰屿的时候，给我们兰屿气象站带来了破坏性而且是创纪录的强阵风，达到每秒95.2公尺的强阵风，是17级以上强阵风。看看小犬肆虐过后，兰屿的道路布满铁皮和倒塌的电线杆、鹰架，到处都是散落物，就连加油站的机台都直接倒下，不难想象风速相当惊人。其实近10年来，兰屿测到的17级以上强阵风包含2013年天图台风、2016年尼伯特台风、2021年灿树台风。不过这回小犬台风的等级已经打破了这些记录，强度甚至超越1984年风力每秒89.8公尺的亚力士台风，创下台湾126年来的风速纪录。不要说这个兰屿它超过17级这个强阵风，所以我们好像也从一些民众有拍到一些现象，就可以想象这个超过10级以上的风啊，这个破坏力是相当的惊人。专家表示，7级阵风就可以让人寸步难行，9级建筑物被吹损，10级可以把树连根拔起，超越17级的风速威力形同 EF 5级的强大龙卷风，每秒95.2公尺的风速换算过后，大概可以来到每小时213英里。摊开世界气象观测史一看，扣除龙卷风的资料过后，小犬台风在兰屿刮出的瞬间最大风速，竟然可以挤上史上第3，威力惊人，超乎众人想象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